大家好，我是 Sarah， 欢迎收看今期热话。最近就有消息指 ，Netflix 将会在2025年在美国打造两间主题乐园 Netflix House， 真实还原一些经典的场景，例如是 Stranger Things、鱿鱼游戏和 Bridgerton 等等的剧集场景。不知道这里又有没有你的心水剧集呢？似乎是时候要重温这些剧集了。不过回去煲剧之前，看了今期热话先啦。Cambridge Audio 最近推出了品牌首款头戴式耳机 Melomania P100， 配备定制的 40mm 三层优质 Mylar 高端驱动器，扩音线路用上源自 CXN 音响系列的 Class AB 放大技术，蓝牙 5.3 规格，支援 APTX Adaptive 和 APTX Lossless 蓝牙格式，可以播放无损 CD 级数的音讯，设有主动降噪功能和透明模式，启用主动降噪时可以有60个钟的续航力，快充5分钟就可以用到2个钟头了。耳机有 IPX4 防水等级，还有延迟只有80毫米的游戏模式，现在香港已经有得买了，官方售价是2180。Polk Audio 最近宣布将会推出两款全新 ES 系列超低音喇叭 ,ES8 和 ES10, 分别搭载8寸和10寸低音单元，用上强化聚丙烯振膜，并且采用前置低音反射设计， ES10 更加有双气孔设计。两款超低音都内置了由 DSP 加强的 Class D 放大器， ES8 的输出功率是 100W, 而 ES10 就是 200W。频率响应在-3dB 嗰阵，分别是32Hz 至180Hz 同埋28Hz 至250Hz。时间智能上位控制功能加上4级低通滤波器，令低音同埋主喇叭可以无缝接合。ES8 会在7月26日推出，售价是72,600 yen， 而 ES10 就会在8月底推出，售价是105,600 yen。Samsung 推出全新 Galaxy Set Fold 6和 Set Flip 6两款接机系列，主打功能一定是 AI 的强化了。两款新机都搭载 Snapdragon 8 Gen 3 处理器， Set Fold 6拥有 7.6 寸屏幕，屏幕亮度达到 2600 nits， 今代改进了冷却系统，令到机身热量进一步得到控制。而 Set Flip 6就拥有 6.7 寸屏幕和 3.4 寸 Flex Window 外屏，搭载 4000mAh 电池和 Vapor Chamber 冷却系统，配备5000万像素广角镜头。而今代 Galaxy AI 功能就比起 S24 系列都有提升，加入全新 Sketch to Image 功能，可以在 Notes 或者媒体浏览器中的相片透过 S Pen 简单描绘，即时生成完整图像。小室在现场都有试过的，都觉得挺有趣，迟些都会借两部机回来慢慢试玩的，记得要留言讲低你们想我们试什么功能啦。Samsung 推出全新无线耳机 Galaxy Buds 3系列，包括 Galaxy Buds 3和 Buds 3 Pro。 Galaxy Buds 3今次就用上了全新开放式设计，加入耳柄位置，方便用家透过捏合手势操作耳机。而 Buds 3 Pro 就是入耳式的设计，物理隔音效果上会比 Buds 3更加理想的。两款耳机配合最新 Galaxy Set Fold 6或者 Set Flip 6，都可以做到即时语音翻译。而智能音效方面， Galaxy AI 就可以根据佩戴情况和环境自动调整音讯和降噪效果。今次还支援 24bit 96kHz 高清无损音质，不过就需要配合 Samsung 电话的 SSC UHQ 编码了。想了解更多的详情，可以去我们新闻中心那里看看。伦敦科技公司 Nothing 的子品牌 CMF 推出了全新智能手机 CMF Phone 1，主打入门级高性价比但绝不妥协的硬件配置。 CMF Phone 1有 8GB RAM 和 256GB 内存，搭载天玑7300 5G 顶级处理器， 5000mAh 电池容量，配备 Sony 5000万像素前置相机和1600万像素自拍镜头，用上6.67寸 Super AMOLED 120Hz 自适应屏幕，采用自家 Nothing OS 2.6， 结合 Nothing 独特美学界面设计，令到用家可以完全融入 CMF by Nothing 的世界。新机有黑色和浅绿色两款颜色选择，官方定价是2399。
Apple 分析师郭明基预测下一代 AirPods 可能会在2026年推出，并且配备红外线摄像镜头。镜头可以用来侦测空中手势、控制音量或者跳过曲目，还有可能和 Apple Vision Pro 等的设备配合，增强空间音效和头部动作的互动。用家希望第四代 AirPods 可以有更好的佩戴感和音质，还希望增加耳机上的音量调节功能。如果郭明基分析师没有预测错误的话，据手势感应的红外线摄像头可能就是解决方案了。Bloomberg 之前也有报道过内置镜头的 AirPods 可能会上市，而郭明基的最新报告进一步强化了这个想法，希望这些新的操作概念可以帮助 Apple 在未来几年可以进一步提升市场占有率。Alphalution 是一间2023年在法国成立的新公司，目标对象是高级影音玩家。他们刚刚就宣布会推出全新旗舰级媒体播放器 Player One 8K， 它支援所有主流 HDR 格式和高级音效格式，还可以播放到 8K 内容，还有 AV1 编码，可以将影像 upscale 到 8K， 和将 SDR 影像升级成为 HDR， 最高支援 32TB 外置硬碟，很适合作为数码媒体中心。根基还会附送 R Video 软件，接驳端子方面就有三个 USB 3.0、Ethernet、光纤、RCA 等等，但是 HDMI 输出就只是第一个了。标准版的售价是799欧元，而 Signature Edition 就卖1799欧元。Meta 最近为 Quest 系列头戴式装置做了一些小型更新。其中最值得留意的就是改进了观看 Netflix 的方式了。以往 Quest 内的 Netflix 应用程式只可以播放一直为人诟病的 480p 画质，所以这个应用程式都要下架了。而更新后的用家就可以直接用内建 browser 看 Netflix， 画质还可以去到 1080p。不单止画质好了，还提供了平面 2D 虚拟荧幕和模拟剧院视像的选择。而 Netflix 目前似乎就无意针对头戴式装置开发任何的应用程式了，他们更加表明现时头戴式装置的市场规模太小了，还未值得投入资源去开发应用程式，还禁止了 iPad 的 Netflix App 在 Vision Pro 上面运行。今期二话又嚟到尾声啦，大家今次记得都要留言俾我啊！唔知道今期嘅最佳留言又系边个咧？同埋记得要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揿埋个钟仔，咁就唔会 miss 咗我哋嘅最新资讯啦！我哋下条片再见啦，拜拜。